生了。时间最开心欢了，可以条条动动，又可以学成语，没有错。爸爸妈妈、小朋友，你们屁股离开椅子了吗？站起来，开始喽！站起来哦。好，不过在还没开始之前呢，我们今天小朋友是来自哪个幼儿园的呢？立大幼儿园。还有今天我们阿妹老师，嗨，大家好，我是阿妹。我们的阿凯老师，大家好，我是阿凯老师。好，在成语之前呢，时间先让我们阿妹老师来带着我们一起暖暖身。好的。没有问题。六七，来记得，你看，膝盖、肩膀往上。五六七，然后记得脖子动一动。来，脖子不转。再一次，你看，膝盖、肩膀往上。五六七，然后记得肩膀。肩膀。好，记得往后，偶尔也可以往前哦。好。然后再来，膝盖、肩膀往上拍手。五六，那再这种最重要的腰部，然后小心腰哦，六，再一次，一二三四，最后就是我们的膝盖了，所有全身的重量，好，哦，一下，耶，结束。全身都打开，暖了起来的感觉，对，就可以开始学我们今天的舞蹈了。没有错，今天呢要让大家猜猜看，等一下阿妹老师会做很多动作，我们来猜她到底做了什么动作。要猜成语哦，看谁猜得出来哦。那么首先第一个动作，我们先双手双脚打开来，一二，好，接下来回来，三四，那第二个动作呢，我们就直接打开。再回来这边，再试哦，六七八打开，二三四打开，六七八到这边。那现在第二个动作啊，我们的右手，注意看哦，你看右手，然后记得是，你看这是兔子的样子，对不对？可是要把它变成是这样子，像牙齿一样。那看右边，回来，左边，回来，好，五六七八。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我们再从前面再一次哦，六七八，平行打开，回来，往上，回来，看右边一次，左边抓进来一次 ，OK， 好，有没有人知道这边前面是什么？两个字而已哦，看两个字，这是张，张哦，开，牙，张牙，张牙。对吗？五爪，有点接近哦，是吗？好，我们再试试看后面的动作哦。好，第三个字，大家猜猜看哦。我们现在注意看我们的右边的屁股啊，看旁边，一、二、三，就右边两下，六、七、八，一、二、三，换边，五、六、七，换边，然后手要举起来，你要感觉你看手肘跟你的屁股要夹起来，看，一、二、三，换边，五、六、七。我们再做一次哦，六七八，一二三四五六七 ，OK。然后最后一个动作了，手要这样子张开来，非常大的这样子哦。然后看右边，左边，回来，打开到这边，OK。再一次哦，六七八，看右二三四五六七八。一二三四五六七，猜到了吗，柯兰？对啊，应该就是我们两个刚刚讲的那个，是吗？所以小朋友知道是什么吗？张虎爪，讲讲看，虎爪，张牙虎爪，没有错，就是张牙虎爪。太厉害了，给自己拍拍手。张牙虎爪是什么意思呢？阿凯。张牙舞爪，这你看刚才那个动作，我们形象一个野兽一样的样子。对，所以它是用来形容我们的野兽，它很凶猛威武的一个样子。所以会放在我们一般人身上怎么用呢？如果形容一个人呢，他今天气势很凶，或者是他在生气的时候，我们就会用张牙舞爪来做形容。那我可以用在我今天吃东西的样子很张牙舞爪吗？哦，这是我们的一个成语，会拿来做在其他地方，用那个形象张牙舞爪的样子。不过那个通常我们会用的是狼吞虎咽，对，所以小朋友要记得哦。今天你很凶的样子，会看到你今天爸爸妈妈已经很生气的样子，所以那样的样子我们会用一个成语来形容。这个成语叫做什么？张牙舞爪，太棒了。哦、其实另外一个好像耀武扬威也差不多哦，对，他跟他都是同义词，真的。所以说中国的实在是我们的文化实在是太
我要炸金身中文这个东西。好，我们再做一次哦。好，六七八打开，打开三四打开，六七八二二三四换边，六七八右边两下，左边两下，记得右手左手五六七。哦，那我们现在就要跟音乐咯。对，那我们要先好加油，五六五六七打开的，一二三四打开，嗯，看五六，还右边，一二三换边，五六七，一二三，五六七。哦，这个真的是蛮有气势的。嗯，对，真的。最后这个起来的时候，那我们现在要请小朋友往前，好，我来挑两个，我们要来前面跳舞的，谁记得最清楚的自己举手。我这个已经举手了，出来。那你，还有呢？还有呢？谁呀？你也要来，好，好，就你们四位了。好。来，四位同学站 好，其他也要跟着一起、哦，我们一起跟着音乐做哦，加油！好，一起踏步，五、六、五、六、七，看，打开，哎，张，然后牙，然后再来是五，然后什么爪，五、六、七，很好哎、欸，大家都跳得好棒啊！啊，而且真的很就会让人家联想到张牙舞爪的对对对，嗯，好，所以呢，我们不只要我们跳，我们要让电视机前面的小朋友来跟我们一起参与哦。是，所以只要你在我们的粉丝专页上面回答啊，用张牙舞爪来造句，就有机会抽中我们的小奖品哦。是的，嗯、那我们在最后呢，也要跟着音乐跳一次喽。好。五六七八，张牙加进来，牙五，然后记得爪，嗯，张牙舞爪。